风圈，所以呢，到今天晚上都还是要特别戒备的。像是台东地区就已经刮起强风豪雨了，行人寸步难行。另外呢，也有溪水暴涨的情形。现场情况，请记者邱君平告诉我们。 是主播凤凰台风狂扫台东哦，让台东地区一整天呢都在狂风暴雨当中。那么这个大雨呢持续到现在还是没有停，而且风呢也是越来越大。那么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在台东县卑南乡这个地方哦，在这一条这个新园桥的旁边哦。那这条新园桥呢，它的旧名就叫大南桥哦。那在这个桥下面呢，这一条利嘉溪呢，也因为有一整天的豪大雨不断，可以看到这个溪水是大暴涨，而且水流是相当的湍急。那么呢，在水流当中呢，可以听到不时听到这个通的声响哦，就是因为这个水流呢夹带着这个山上的大石块冲刷而下，不断的在撞击这个桥墩哦。不过令人担心的是呢，这些土石块呢，不但是撞击桥墩哦，还在撞击在旁边的这些堤防哦，让旁边的这一整排的堤防呢，因为石块的撞击呢，而开始出现一个坍方的状况，让附近的居民是相当的担心哦，因为这个堤防哦，一旦被撞击而坍方的这个水呢，就会漫过去而淹进他们的村庄。虽然大家都非常的担心，但是呢，这个台风的威力哦，还是持续的在增强当中哦。那么在桥面上呢，当地的辖区员警以及里长呢，都在观察目前的一个状况哦。一旦发现有任何的危急的状况要发生哦，就会来进行立即这个撤村以及封桥的动作。那么呢，我们也会持续的为您掌握现场的一个状况。主播。